他只是换了一种做法，净赚赢一堆老传销。上周三早上，阿慧边煮早餐边念老公，我真的每天发现动开直播，业绩还是0，是我太笨吗？她是那种个性细腻、责任感强的美容师，加入直销3年，拼命却没成绩，直到她试了这套 AI 行销课，不是那种教你点什么按钮，而是直接输入你卖什么，想卖给谁， AI 就帮你写出贴近人心的文案、图片、短影片，整包生出来，像是多了一个懂你的行销小帮手。今天早上他跟我说，昨天光一篇文案就来了5个人要试用产品，真的有吓到。你也可以像阿慧一样，不再把时间丢进无声的贴文里，而是用对方法，让努力被看见。你还要等多久？